今天带你们看看海岛猫冬之前最后一次出海，猜猜家家户户又能打捞上来多少大货？老子们，前两天楠楠不是带咱们体会过入冬之前咱们出海的那个过程吗？今天咱们老鼠上来了啊，再带咱们看看今天的货堆里又打捞上来什么大货。哎呦我老子们，这个雪冻得嘎嘎硬，哎呦我冰冰凉，丽莎好冷啊！跟随楠楠的镜头啊，因为过两天老鼠他们就不下网了，想看这个景象也没有了。谁家把大虾肉吃了下头冷字了？哎呦妈，你看看这个大虾，这个虾我估摸不能小了。哎呀妈，还挺残忍的呢，虾皮都在这儿。悄悄点，你看这大门跳开了。你干啥？我给跳个舞。给咱看看啊，家家户户这两天打的硬枣虾都不少呢，都在外面晾晒呢。哎呦我牛脸，丽莎都走这么远了，等等我，丽莎。这老伙计是一点不管我呀。今天的货多吗，老叔？我看看啊，大货该卖都卖了，就跟咱那天出海是一样的。妈，今天还有些小海兔，这一堆货里面也是。哎呀妈，不用捡，全是硬枣虾，猫冻了，所有的海货也猫冻了。最多的就是硬枣虾跟这个海兔了，因为它俩特别喜这个冷水。再就是大八爪，爸爸干什么？哇，这还有大货！哎呦我的妈呀，一筐梭子蟹！现在这个季节，皮皮虾也愿意出来，春秋两季特别爱出来。今年的冬天不像往常冷的那么早，如果像往常冷的那么早的话，老姊妹们这皮皮虾都没有了，他们都过冬去了。咱瞅瞅，一架手一对就在这捡呢，开干，老姊妹们不锁了啊！你看看，还有这种大花虾，花虾也出来了。妈鸡点头，我知道你叫花虾。小虾头现在还系把子呢，还挺会配合的，知道我给他拍照，戏精上身呐。现在这个货堆透糊了，哎呀妈，比之前好多了，没有酱。天冷了那些小鱼小虾都没有了呢。啊，什么东西？哇塞，这是什么？看，你往哪里跑？你看看这些梭子蟹老了，现在这个季节拿回家这个梭子蟹，你就做生腌蟹吃。等到冬天毛豆你就逮吧，弹你脑瓜崩儿，弹你脑瓜崩儿。妈呀，老姊妹们近距离给咱看，妈呀，天冷还出来毛虾了，就是做虾皮的原材料呢。哎呦我这老些呀，我才看出来，密密麻麻些小虾就这么大。别有些小喷的上来不懂就跟人家说，楠楠这么大点东西都给打上来了。这玩意儿它长到天边还这么大它就是这个品种小毛虾。你看丽莎在玩什么？俺们小时候在海边就玩这个东西。吹不起来了，它死了。如果是活着它生气大肚骨老大了，像小和天艇一样。哇，老婶儿，今天打的大地虾怎么没捡出去给卖了？忘记了。这个海虾我知道，它叫对虾。前几天打的那个，有人说叫九宫格，叫什么玩意儿来着？九节虾。九节虾。现在的小海兔真的，它长的是红斑，它不是以前的那个斑点的颜色。年底了都想穿上新衣，它这个点点都变成红色的了。这个货说实在，老姊妹们一点不炫耀，真的见不够。扒上来全都是些大海帽你看看，虾从手里就几条，哎呦我的妈！几条，历经了2个多小时，楠楠的腿已经顿木了。今日份所有东西都已经捡完了，那看看硬枣虾又捡了好几鱼虾的。一会儿老鼠还是上海边把这硬枣虾全部清理出来咱们回到家炸虾米。看看大虾，哎呦妈，通通的，真好全部装线了趁着天好，阳光正足的时候，上海边把所有这些鱼虾全部给洗干净。妈爸，大地虾，哇塞，大须子好长好大。这一下子歇的咱们回到家继续生腌螃蟹跟煮着吃。大的跳出来煮着吃，小的咱们就生腌螃蟹。丽莎接过了老苏的接力棒，她要养饲料。丽莎，我看看丽莎，哎呦哇，厉害甩！哎呦妈，你才个高8，他妈给我拎倒！哎呀，哎呦啊！场地所有的工作做完，就要跟老叔出发去海边洗海货了。二爷，今儿年轻了，二爷！哎呦妈，今儿穿真年轻！咱看看
目的地了，就这样小景儿哈，哎呀妈，来看都爱多看两眼。丽莎，哎，这个筐怎么还歪歪了？盛螃蟹做歪歪了。哎呀妈呀，你看看这一筐大螃蟹，现在的梭子蟹，妈跑了一只，哎呀妈跑了，丽莎你怎么干的活儿？跑了吧？喂，不能让它跑，在我脚底，跑了吗？跑了，啊，跑了，你能不能行？丽莎在这儿，你这一直要咬我手，等会儿好了，送，好了，哎呀妈，终于回来了啊！一个都不能少，他跟他齐挥手，不要抓我，不要抓我。这边还有个大赤牙猴，霍尔是你吗？分工很明确呀，咱老鼠在这边吸虾，老鼠吸海兔。小水一头，妈，还紧绷的。哎呀，小宝啊，活的，它紧绷的，给它吸的时候呢。咱老婶吸虾的小水花怎么样？摔虾米啊，就是因为天天吸虾，所以说这手法都已经炉火纯青了，老姊妹们。有些老姊妹说啊，那天天打上来那个货在那个泥地上捡那么脏，谁家的东西老姊妹们打捞上来不洗洗，在海边洗完了回到家一洗，哎呀妈，那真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，就这么新鲜的海兔上哪去找？以前咱老婶说咱老叔是俺奶赐予了他一双钢手，今天我算是验证了这句话。现在的天儿老冷了，那看看老叔洗锅都没戴手套，哎呀妈，嘎嘎冷，不断的把这个虾给翻到。一箱里的虾太多了哈，里面的杂质有时候洗不干净。我看老鼠，哎呦哇，好样的！哎呦哇，紧绷的，透活的。洗完的小海兔，你看这眼睛明亮亮的。妈，老婶跑了，不好，快，跑了好几个，在这儿。哎呦，抓海兔，快！今儿海兔打的不少，老婶啊，一桶。哎呦我，那看看家户户都不老少呢，这不就是虾米的原材料出来了吗？老逼了，二姨，那家今儿有发财了哈！哎呦我的妈呀，你看看这些虾，发财了二姨，真是发财了。在这样的小天气之下，是不是显得格外的惬意？这种感觉真好啊，这就是套马内的感觉。一捧一捧的，每次分拣完，你看这些哈都像相约在一堆一样，都在海边把这些东西全部给清洗一遍。刚才来的时候，我还站在那块礁石上给你们录视频。现在是活菌草，涨潮老快了，趁着涨潮之前啊，咱们把所有东西全部洗干净，回家了。今日份打捞上来的所有货全部清洗完毕了啊，咱们剩下的就是回到家加工了。打道回府了，老姊妹们，今天又是满载而归的一天呐。Nice。